胡歌将疏影复合，男方回应假的，大家都下班吧。众所周知，胡歌的恋情始终是网友关注的焦点，甚至有人断言如果胡歌宣布恋情，那微博一定会直接瘫痪，全网沸腾。所以每次有胡歌的绯闻，大家总是集中注意力，就怕错过一星半点，哪怕假消息太多，网友也仿佛月子不疲。近日又有消息称胡歌和江疏影即将宣布复合，还说微博今天晚上要加班，说的有模有样。没想到之后胡歌方工作人员就辟谣称假的，大家都下班吧。讲真，如果胡歌真的要宣布恋情，相信很多人也不愿意是江疏影吧。讲真，两人虽相处时间不长，但一定有过难以忘怀的瞬间，只不过两人有缘无分，只能相忘于江湖。这一次胡歌方面快速回复绯闻，让不少人质疑是否是江疏影方面炒作而为，毕竟他最近有新剧要宣传，前男友的影响力不容小觑。不过江疏影以没复合没炒作回应了质疑。